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感觉。我下面詹伟民带大家来关心哦，昨一直延续到今日这个国际消息吼，发现咱这个亚洲国家这个军事政变，咱讲的就是这个缅甸这个国家啦吼。那么看到讲吼，这个缅甸实际的领导人或者是昂山素季哦，甲这政府高层昨吼突然间是被这个军方来逮捕啦吼。军方嘛宣布吼，国家进入去这个一档的这个紧急状态哈。另外，咱嘛来看到讲吼，其实这个军头吼缅王来吼来掌权，并且咧由军方支持的这个副总统名随来代理总统吼。军方是安怎伫这个时间会发动政变吼，这和过去这个缅甸国内这个政治真正有关系。尤其咱讲哦，因去年是举行着这个11月这个大选啦吼，所以这个部分咱嘛看到讲这个昂山素季所领导的这个全国民主联盟 NDL， 这个国会2院内底，拢总是476席吼，内底摕到396席吼，会当讲是8成的这个票甲席次拢互因摕去。哇，这就真正吼，这个军政府哇，真正下民主无民主啦吼。所以咱讲吼，看到因敢若摕到这个33席啦吼，但是即阵咧军方就讲哇，这个处处全国民主联盟拢有做手做票这款情形啦吼。但是咱嘛来讲到缅甸这个国家吼，其实伫咧这个近代啦吼，民主化的这个过程真正是有影坎坎坷坷啦吼。所以看到讲真侪国际影响力拢会想要来甲遮啦吼。那么看到讲吼，亲像是西方国家内底哦，美国吼伫遮可能吼真正有帮助吼来去推动因这个民主化过程。但是嘛有专家伫咧讲哦，这回会发动这个政变，有影看到啥？中国的影伫遮啦吼，另外罗西亚可能伫咧背后嘛有支持啦吼，这嘛吼这个咱讲吼新的这个美国政府，尤其是拜登政府一个大考验。有安怎讲咧？咱看吼，美国总统拜登吼，即阵伊打起来，这个中国可能就等住暗中来倒停这个军事的这个政变吼，所以这嘛考验着咱讲吼，这个缅甸甲这个美国啦吼，真正因的这个地位啦吼，所以咱嘛看到讲中国想要伫遮要吼，伫咧民国这个美国吼伫遮吼，可能是有另外一个吼冲突，还是讲吼美国伫遮塞一个落的这个可能吼，咱嘛来关心讲吼，这回吼这个咱遮的这个侨胞也好，还是讲吼伫咧这个缅甸的这个部分吼，会安怎可能会受到这个影响吼，另外就是这回这个事件吼，会安怎来去影响到这个全世界。透过今节目，咱做回来对话。现在邀请节目顶3位来宾，第一位咱邀请淡江大学陆检所所长，嘛是咱新南向中心的主任陈建虎，你好。你好，大家好。第二位咱邀请到前台湾自由缅甸网络发起人同时阵嘛是咱台湾劳工阵线秘书长孙友莲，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第三，咱要邀请咱的老朋友台湾地壳执行委员赖义中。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请大家来关心到这个2月初啦这个军事的这个政变，本地咱讲是缅甸国会一个新的这个开始啦但是伫遮雄雄发生政变，到底什么原因？做来看。2月初一是新国会按算开议的头一天，议员聚集伫奈比多的时阵，军方发动突袭。逮捕，还有软禁政府实际领导人昂山素季，甲总统文敏，还有几个全国民主联盟党内高层人物。未少省的首长嘛去互士兵带走，下落不明。包括奈比多在内几个城市的电话，还有网络的线路，拢去互切断去。各样的广播，还有电视台，为早起6点半开始，服务全部拢断电。电视台伫咧人面册发文讲，是拄着技术的问题造成的。永光的市政大楼嘛有军队驻守伫咧外口。军方的电视台宣布国家进入紧急状态，政权交予武装部队总司令敏昂莱，原底做副总统的退伍将领名随，未来1年会做代理总统。当地电视台以突发新闻的方式放送名随，甲敏昂莱等军事将领举行会议的画面。17年了，然后越高看批度，越高看说要古罗苗安那些拍摄本身，路边咯。安那等于话啦，就是批度的，像那阿龙烧下来路就看下来呀，我说就这样那个，恐怕边电上看得高，当门一出来就就4点嘛看下呀的。政变的消息传出来了后，永光市区的商店街出现抢买民生物资排队的人阵，银行提款机头前嘛有坐等要领现金的民众。银行协会迄天是以网络连线故障为理由，暂时停止所有金融的服务。昂山素季领导的全国民主联盟，伫去年11月初8大选得到胜利，下议院总席处476席，摕到396席。也毋过军方也是伫一手制定的宪法保障命额之下，掌控25%的席次。一寡重要部长的职务嘛拢保留予军方的人士，
不過，軍方在無法度提出具體證據的情形之下，指控選舉有大規模污傷的問題。Since then, the military's tactic has been to dispute the outcome of the elections, or particularly the process and issues of voter fraud. Yet they have not produced any evidence of this. 聯合國、國際人權組織攏對緬甸的情形表達關心。美國、英國和澳大利亞政府對軍方推翻民選政府的作為表達譴責。美國國務卿布林肯表示，會甲愛民主自由甲發展的緬甸人民徛做伙，要求軍方愛隨放人。日本、中國的外交部昨日嘛對緬甸的局勢發表看法，呼籲雙方都要透過對話和平來解決。公視新聞王慧文編譯。其實發動這個軍事政變嘛，國內因為真濟種聲音嘛，親像咱頭拄仔這個影片內底有看到一個學生運動，這代表就講緬甸就親像一隻鳥啊，當咧學飛民主化過程也咧學飛但是這個軍隊刷甲這個實骨甲拗互斷去啦咱嘛看到講2月初這天對緬甸來講，還是講對這個國際這個聲勢局勢來講，攏是一個大變化啦咱就看到講這個2月初這一天這個全國民主聯盟這個發言人伊就向敲電話向這個Reuters 來去表示講親像這個翁山蘇姬也好，因為總統也好啦等等，這個頭人攏互軍方真正是突然間攏互帶走啊！佇咧因為這首都內底還有其他的這個主要這個城市啦街頭都出現着這個士兵啦其實佇2月初就看得到這個軍隊一直咧遷徙入來到遮啊軍方就佇2月初接管真濟省邦議會啦啊嘛迄天咧審查講哇是毋是11月這個大選這個選民這個名單頭頂的這個違規的這個行為啊軍方就表示講哇甲這個翁山蘇姬抓起來是要維護國家穩定啦另外翁山蘇姬嘛發表聲明講強烈要求大家莫接受並且咧愛專心專意來去抗議這個軍方的這個政變啊啦大家攏要講到底這個政變的可能的這個原因尤其甲選舉有關係啦咱頭拄有講到這個全國民主聯盟摕到這個8成的票8成的實處啦所以真正去互這個咱講軍方軍政府講啥哇恁遮攏是做手做撇啦其實咱嘛來請教教授啦其實對着這個緬甸這個所在因為這個選舉的過程咱會當甲這個觀眾朋友小說明一下無？對，那當前其實阮這個組織有參加亞洲自由選舉協會，因為伊迄是一個東南亞的一個所謂的組織所以阮代表台灣的自由選舉觀察協會去參加。伊迄陣是要求阮是講愛做長期的觀察員，愛個短期的觀察員。其實那當前迄陣大家全世界講關心這個選舉，那這屆選舉也無共款，因為是大家 COVID-19，所以伊無要求外國的觀察者來去因國家。可是伊對於本土的些 NGO 來講，伊迄有訓練過，因為有過去那當前的訓練，其實因這屆選舉。按照大安尼看，按國際觀察來看，其實是蠻和平的，也無衝突。問題就是講，因為選舉的比例懸殊太大，因為共和黨在野黨輸小過多所以軍方政府伊就剛剛講，我支持的這個在野黨共和黨，佮也無路用，所以伊迄陣就是放出風聲來講，我可能會準備要。什麼？伊無講進北，伊講要，伊講跟你在選舉做票，你要經過所謂法院的一些審理等等的。可是大家講知影，伊可能發出下一個動作。2月1號，你頭個主持人講，伊剛好是國會新開議，因6月開始所謂宣誓就職之前，伊就下手。那這步是現在是算後步。我感覺伊翁山書記伊這執政團隊可能無想到講緬甸的個走回頭路。伊感覺講伊台灣已經開放了，而且這幾檔的經濟。緬甸其實來講是算東南亞內底是算第2強的，當然輸越南，可是伊的經濟發展是在第2，逐檔講6到7%，因為支持也低所以咱可以看來講伊該進步啊多。其實韓國也好啊，其他國家好，伊對緬甸的投資最近講增加，因為伊開放。問題就是講伊開放的時陣，軍方愈驚，伊驚伊講這個開放的結果了，伊無法度控制。所以伊就阮講就是。那個跋鼠叫啊，屁面啊，伊就開始講，開始放聲，因為其實這個11月選舉，其實咱來講其實全世界講無關心，包括咱台灣阮加寫幾篇文章咧報道一下，因為大家關心講是川普跟拜登所以比做大家所無看到2月突然就爆發出來，其實我感覺講，其實因軍方開始就在運作，運作的時陣，因嘛開始巧，問題是伊可能調價無法度和軍方滿意，因為軍方伊無要再第二次再作為在野黨，伊過去伊支持翁山書記是因為軍方永遠是執政黨，伊就看講這50幾60幾我支持這個可能無法度，伊就
王山书记，所以5党前伊就是安尼压。啊，问题是怎么压这个人这讲法，等于加可能加10几趴、20趴无够，所以压过无意思，所以伊就开始的做这个所谓军事政变的一个动作。所以咱来看，其实伊这动通讯啊、动网络，其实对国际社会是真大的刺激。咱来看到美国嘛开始紧张，南亚还是所谓东南亚，这缅甸究竟发生啥物代志哦？我感觉其实后壁大家做像讲，其实。中共跟俄罗斯后壁其实有斗相共吼，其实有默认这个军事政变的产生，其实讲咱可能无讯息，当证实这样的一个结果。OK， 但是这个影响力唔那是干咱讲11月去年时阵咱关注到这个美国甲这个咱这个总统大选其实这个拜登可能嘛无想到讲这个中国会出一步啦咱等下好好讨论到拜登可能会面对到这回缅甸军事政变这个部分但是咱嘛会看到讲这个。总统美国总统拜登昨嘛强调讲，美国无排除美国恢复对这个缅甸的制裁先做来看。2月初日透早，缅甸强攻行路也是真平静，无任何军事政变了的现象。若是缅甸甲泰国的边界，因为缅甸军方采禁止泰国载军的货车入境，初日恢复通行了后嘛出现车潮。就算缅甸首都奈比多嘛真平静，翁山书记所属的全国民主联盟总部嘛无任何过样，啊，不过当地非政府组织成员是真烦恼，这是防护未来进程的平静。For me personally, it was my worst nightmare unfolding right before my eyes. The atmosphere in Naypyidaw is eerily calm, as if we're awaiting the arrival of an imminent storm. 针对缅甸军方初一向出现大权的举动，美国总统拜登初一是发表声明，虽然无确定讲出政变的字，不过呼吁军方尊重缅甸11月初8选举结果，嘛暗示美国可能会随时恢复对缅甸的制裁。若是联合国秘书长嘛透过发言人呼吁缅甸军方，随后包括国务组长翁山书记、总统文明等等40外政府高层人员放出来。These developments represent a serious blow to democratic reforms in Myanmar. The Secretary General stresses that the November 8th general election provide a strong mandate for the National League for Democracy, reflecting the clear will of the people of Myanmar to continue on their hard-won path to democratic reform. 后面是缅甸目前第3大的贸易谈判，不过对缅甸实施武器禁军。后面初一呼吁缅甸军方虽无条件甲防拘禁的人士放出来，佮坦白讲，缅甸即马就是政变，感谢取消特殊贸易谈判关系，也来观察。déploré et nous avons condamné ce coup-là, qui sont en ce qui concerne les sanctions. 翁山书记初一嘛发声明指出，已经掌权50多年的缅甸军政府，当地想要重新实行独裁统治，伊呼吁缅甸民众唔通接受，站出来抗议军方策动的政变。若是大批投向孟加拉的缅甸陆开邦的旅行族人，伫咧知影缅甸政变了后，嘛认为讲唔知影当时才会当回去故乡。公司新闻景元庆编译。就针对这个缅甸这个政变其实过去有这个 Free Myanmar 啦就是自由这个缅甸的这个部分其实咱讲秘书长过去嘛参与真济安怎去看这回这个军事政变啦其实我今日专程穿这件衫这件衫就是讲 Free Burma 这就是咱缅甸的地图啦这是2006年的4月一群台湾的 NGO 朋友成立一个叫做台湾 Free Burma Network 啦叫台湾自由缅甸的这网络阮出真侪册出一个手册讲，互真侪台湾人较侪台湾人知影讲，到底缅甸发生啥物代志伫咧每一档的6月19阮拢会伊迄是翁山书记的生日嘛阮伫咧国际的即个网络拢会去缅甸驻大使馆抗议啦因为这是每一档国际的即自由的连线一个行动所以这十几档来其实大家拢在惊吓讲到底代志什么事情发生讲军政府伊敢会安尼乖乖安尼无要顶动发生已经发生所以其实头拄教授有讲到过去以过去咱军政府的记录非常的歹啦过去为1988年迄时阵选举选书都闹搅选书都闹搅，大家选书都闹搅伫咧过去2015年到即马的选举嘛是共款其实伫咧2008年迄个修宪已经是立自己不败之地因为4分之一啦伫咧
各级政府1/4的议会议席拢是伊的啦，拢是伊啊，伊迄就是讲跋筊嘛，迄种闹筊的代志哦，所以代志已经发生啊，即马就讲看到头拄仔咱看到迄个 VCR 其实这打1988年、打2006年、2008年的时阵，其实无共款啊是。你看，那即马大家手顶拢有手机啊。这是时代无共款的所以危机嘛是长期啦因为即马这10几年来，咱缅甸的人民已经享受到自由真正是讲过去伫咧真长的一段时间伊人过去机啊要手机啊，拢是爱政府 approve 啦爱政府准你会讲买手机啊，你人买手机啊但是这10年来。我真侪缅甸的朋友嘛回去啊，嘛发展得袂歹，伫遐起厝，伫遐做一寡生意其实我感觉我会知啊，我嘛传一个讲啊，上帝安尼大家感好讲一切平安咱就较安心但是以过去咱军政府的记录，咱有小可惊吓因为军人后壁。其实拢是中国啦，过去咱嘛知影讲，长久以来中国军政府打中国迄阵迄个翁山书记也未放出来，军政府是用石油去打中国换武器，军政府是用迄个水坝工程去打中国换一寡武器所以我感觉讲这届的政变我感觉中国的角色可能嘛真深啦，真嘛真重但是咱用另外一个方式来看就是讲到底这届军政府敢会遐尔顺势，讲安尼都可以变过去，有值得观察啦。但是即摆来看来讲，军政府已经是感觉讲强弩之末因为即摆也无变来讲，这个兵部这个军政府其实伊明年就退休啊，因为咱缅甸的迄个军政府，伊65岁，伊都爱退休嘛，这是我看伊是最后一搏啦。OK， 最后一搏但是看起来缅甸的人民，我看应该是袂遐尔轻松到。放互伊过安尼。OK， 对着军方嘛无互伊遐尔好过就对啦。其实咱嘛看到讲这个虽然讲即阵的这个宪法是由军方这个军方来规划啦军方嘛有真大这个权力掌握这个1/4无需要改选的这个国会席次包含咱讲的这个国防也好、边境也好、内政也好啦头拄咱讲中国影响力伫遮啦另外头拄这个秘书长嘛讲到这个军头敏昂莱啦伊讲今年煞人的时阵就差不多要退任嘛所以伊这个政变会当互伊是不是会当延续伊的权力家族这个事业，买当得到这个联系啦就是咱讲的这可能大家有咧摇这款原因啦真正这个头咧大若是这个亚洲国家西方国家嘛讲话要化制裁，但是制裁敢真正有路用咧尤其咱讲第一个来去化的嘛是拜登这个部分，咱继续搁请教委员这个美国也是好，是讲其他这个西方国家也好啦其实伊安尼化，也是讲对中国这个影响力，中国会搁较收手无？我是讲这个缅甸这届这个军方政变当然讲有的人是认为讲过去迄个缅甸伊军方甲中国的关系真歹啦所以讲是毋是讲这个中国伫后壁有咧迄个算讲煽动叫伊来迄个政变，但是我个人是感觉讲，这个军方可能毋免中国去后壁咧煽动伊嘛可能会思考做这款的代志啦。OK， 所以我是。袂感觉讲这中国因素遐尼重要，尤其是中国即马伊伫迄个缅甸内底伊毋敢甲迄个政府、甲军方，实际上伊嘛甲 NLD 就是讲迄个中国民主联盟遐嘛是有直接。当然伊的直接关系都无可能像讲伊甲军方遐尼密啦。但是嘛有甲迄个缅甸内底其他的少数民族伊真侪少数民族本身都有武器内底敢像参像一个国家共款有的武器有的少数民族武器佫有飞机呢，这飞机是安怎过来？都是当然是即个中国家提供的嘛，伊都是用即款的方式，就是讲我甲你的对手我对你当然有甲你直接但是我嘛甲你的对手有关系，所以讲你到时无听我叫你，我就叫这对手对你较歹一点看你要安怎用。中国即马就是用即款方式咧处理。跟讲缅甸关系，但是所以讲，我伫遮我是讲中国其实毋免讲一定爱迄个做什么款的代志，所以
我会讲即届的情形应该是讲缅甸军方家己吼，应该是挡袂牢啦。就讲对2015年迄届选举到即嘛吼，真侪的即个过去因所会当享受过去30-40当所有的特权吼，拢一个可能讲无法度像我过去做。遐尼顺手安尼会当来用。啊，当然即届选举吼，实际上啊，嘛有人对国际观察家嘛有讲，你袂当讲这选举完全拢无啥问题。的确，像讲有的所在，尤其甲少数民族遮的选区吼，忽然间伊就袂当去选啦。迄个习俗吼，就讲你袂当去选，吼，当然有种种的理由啦。啊，但是上大的问题是讲吼，即个选举过程发现真对讲。即军方的人叫人民，也是讲要胁迫吼，算讲较迄个庄卡迄边的即个算讲缅甸的人民，叫一定要选军方的迄候选人啦。结果你用即款的迄个手路吼，犹原无法度互你的人当选，了后咧，赢了都开始讲哦，因为即个选举过程内底有问题，实在做问题是你家己造成。是啦，有影。结果无要认吼，家己做唔到代志，搁来指控对手吼，讲这是伊用即款的无正当的方式做手做票，所以讲这完全是迄个乌龙蛇道吼，我别乱讲。是，所以我是讲即个也是讲美国要想要甲伊制裁吼。实际上，迄个缅甸，尤其是2010年以后吼，会当有真侪转变。这甲这美国伫迄边的迄个算讲努力嘛有一点仔关系。OK， 咱知影讲美国迄第一任驻迄个缅甸的大使吼 ，Darren Michel， 啊，伊是台湾囝婿啦，因为伊的太太是台湾人，吼，啊，伊伫遐算讲是缅甸到后来伊安怎说服，包括讲缅甸迄当阵的即个领袖吼，军方所支持的领袖，愿意甲即个权利开始来讨放出来，吼，互即个一般的。会当选举过程会当出来，啊，上重要是讲，这个过程即开始自由化以后，所以讲缅甸开始会当有即真侪经济发展，啊，无伫过去的时阵吼，军方是家己咧主导所有的物件，但是我讲甲真侪即个算讲军方政府吼，想要政变了，伊是为着讲要促进咱讲经济发展。啊！但是即个军方敢想经济发展了，感觉家己要摕到业无啊，无伊啊，所以讲伊要政变反倒等互伊经济卖发展，要倒转去差不多迄2000年进前，迄个缅甸互人安尼来迄制裁即个情形。是，所以我讲即个逻辑吼，甲真侪军方的迄个想法无共款，啊是安尼讲。因为经济发展，所以讲我摕无我家己的迄个好处，所以讲我要政变。是按你来讲，你对经济制裁有啥物路用？伊就是要互伊倒退啊。对啊，因为讲这愈开放，我啥物物件拢无。是啊。啊，迄愈封闭吼，我可能够有法度上下其手，我当摕到物件。我会讲这逻辑袂通啊。一般人来讲，想讲这是无共款的。OK， 所以这我是讲经济制裁无一定有路用，但是。对迄个缅甸吼，会当上有即个讲话，除了讲有人讲中国影响力吼，也是讲印度，我是感觉东协吼，应该爱迄个想办法安怎来用。我即摆毋是讲东协一定是有法度来处理，但是讲迄个阿西洋吼，也无法度来处理这件代志。东协本身的国际信用。都无啊，都拍破呀啦。人伊咧对迄美国、中国咧讲啥物？迄个ASEAN centrality，东协吼，你爱尊重东协做一个中心。是。啊，你连家己国家内底你家己会员国内底问题拢无法度处理。啊，边仔有一个泰国，即马嘛是可能要颠倒变，是吼。对啊，所以讲这你家己迄个团体内底问题，我无法度处理。你搁叫别人爱甲你尊重，这哪有可能的代志？是，所以这阿贤的这角色嘛是真重要哈。但是咱搁回归来头，真侪人咧用吼，是毋是这个中国的影伫内底啦吼？啊，大家嘛看到讲吼，是咧顶个月咱看到讲这个中国外交部长吼王毅啦吼，含因这个吼军头来去做一寡这个见面吼，因为这个武汉肺炎吼，所以安尼两个安尼小塔咧吼。但是吼，咱嘛看到讲吼，中缅咱讲到旧年吼是差不多70年因这个建交有这个邦交国的关系啦吼。咱嘛看到讲习近平吼有甲这个昂山素季吼去做一寡吼，咱讲祝福的这个意思伫咧。但是这回咱搁讲到这个中国影伫内底，到底安尼讲法吼有准啊无准咧？其实咱看中国的
影响力其实伫东南亚国家讲看会到。 OK。啊，那加伊一带一路伊这计划，包括伊讲的。中国一直想要用伊的经济力，伊的所谓名气，伊得当进入到所谓的缅甸其实咱有看到其他的路线，佮伊有一个能源管道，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伫即缅甸用力偌济我讲伊免使用其实昂山素季嘛和中国做好的新政府，而且即军政府其实嘛做好，其实中国着保持中立的时阵，伊就知影讲伊要安怎做。所以咱即摆也是爱看美国的动作。我刚呼应赖一中老师讲的东协怎么佫无偷人，佫无接触家来讲制裁，或者是来谴责这样的一个军事政变，这是真奇怪可能讲爱看中道是安那。另外一个代志就是讲，其实伊看有所以伊看到泰国伊讲安怎做，所以我感觉伊一当了这个总司令可能会向泰国迄个所谓落伊循伊的模式安尼迄个军服脱下来变成民选。家己都去表一届，因为伊怎啊支持的共产党其实都无啥路用，所以伊就是想要迄怎啊迄执政党伊遮领袖讲抓起来，因为比如说无法度去选举，这种选举的步数，其实咱伫东南亚国家大家看到，伊就讲你这无合乎资格来 disqualify， 你就无法度选举，所以伊可能会一当了准备了，伊家己亲自下来选举，家己来选啊，家己来选，可能伊可能感觉选得好，另外我感觉一个经济的制裁对缅甸这国家来讲，其实是无啥路用。无啥路用啦。对，我感觉美国伊的经济制裁，讲歹听，咱中国嘛不断安尼搬站。其他我刚刚讲的亚洲其他国家、东南亚国家跟韩国，伊嘛是投资啊。所以这种经济制裁对来讲，加新闻媒体的效果，其实对缅甸人，伊感觉无需要。是。嘿，伊感觉伊家己安尼爱说来，其实给咱会当做较好。有影啦所以咱看到讲虽然这个西方国家也是讲民主国家有咧化这个制裁但是咱安尼听起来，其实可能嘛无迄个影响力伫遐啦头拄这个委员嘛有讲到这个军方就是要互伊回过头，较歹的这个状况啦所以这款的这个制裁真正无效啦但是咱嘛如果看一届这个全球也是这个各国啦针对这回这个事件内底有发表什么这个部分咱先来看讲Jen Psaki 伊安怎讲伊讲这个缅甸军方若无撤销相关的这个举动啦会采取到这个行动啦来互因负起上大的这个责任。另外咧，咱讲这个中国都要来特别关心因安怎讲伊讲中国甲缅甸是真好的这个邻国啦希望缅甸各方伫咧宪法甲法律的这个之下妥善来去处理掉这个警察有意见的这个部分啦所以有人嘛讲这个中国外交部安尼讲是暗算讲互军方会用搁较大，也是讲搁较有存举的空间来去做一寡这个政变另外英国首相Boris Johnson 安尼讲，伊谴责缅甸军方发动政变要求这个昂山素季爱甲伊放掉啦就是讲伊真正是被这个非法拘押。另外日本的这个外务大臣就敢若咱的这个外交部长讲强烈支持缅甸民主的这个进程呼吁这个军政府赶紧恢复掉民主。另外联合国嘛发表谴责啦伊讲军方这个行动是对这个民主改革真正真深的这个打击。另外欧洲理事会主席Michel伊讲啥这个部分伊讲嘛是同款谴责。另外呼吁军方放人啦真正爱尊重这个选举的结果，恢复掉这个民主的进程所以西方国家有安尼这个回应但是即阵然后咱讲民主的力量，也是讲这个缅甸国内力量可能嘛是可以甲军政府杀互倒啦这敢真正有路用咧？我先补充中国的角色因为中国整个东南亚敢若缅甸为用中国武器马来西亚、新加坡、泰国拢是美国无就是欧洲的武器就敢若缅甸这个国家用中国的武器，包括坦克无人机拢是敢若伊啦所以中国对缅甸的影响绝对是直接的啦第二讲。制裁到底有用无用其实过去伫咧1988年以后其实整个世界除了中国以外中国啦、俄罗斯以外，拢咧制裁缅甸啦但是无效所以迄时阵，阮民间团体有一个运动就叫 Dirty List 就是讲肮脏名单啦就是讲奇怪，那会英国一寡国家会走来遮投资法国嘛一寡国家欧洲唔是咧制裁缅甸这个公司，比如讲法国一间正大的石油公司叫多头，伊拢去缅甸
欺负劳工嘛，所以迄个时阵伫咧欧洲的法院嘛有一个诉讼，就讲伊甲军政府迄个合作吼，去欺负缅甸的人民哦，所以制裁吼其实受影响的。OK， 绝对是人民吼，为什么？因为军方吃香喝辣嘛，你要甲我做生意，你要来遮，你就对来贿赂嘛。伊迄种做生意，伊拢会抽嘛，吼，所以抽了以后，伊就去中国买武器，我就去中国交换武器哦。所以我是感觉讲，刷落来可能爱观察，就讲国际上东南亚吼。即马小可哩哩落啦吼，咱马来西亚旧年的选举嘛是互变过去啦，泰国即马嘛是这个无稳定嘛吼，其他国家新加坡绝对是讲中立啦吼，因为过去新加坡的个性来讲我中立偷去支持军政府啦吼，但是我感觉讲即马上大的就讲可能是中国吼，可能是中国爱。试看拜登的底线啦，因为伊老兄弟嘛，still stand behind 迄个军政府啦，所以我是感觉讲，这可能是未来国际的一个角力啦。但是我可能我要补充的是讲，好多我看到人民咧接受访问的时，手拢有手机啊，这是一个重点。因为过去整个是军政府咧控制嘛。你无法度讲去传播，阮过去看到讲，你要有手机啊，你要有录影，真济录影机拢是可能是国际的即个支持缅甸迄个自由的人偷偷送入去，以前无录影机嘛无手机啊，即摆是每一个人手顶拢有手机啊，我是感觉讲，这可能对军政府来讲，伊也是讲想讲敢若有钱就会改变这社会。去改变这个世界吼，我感觉讲可能爱付出真大的成本。有影啦吼，所以咱嘛佫讲到吼，真济咱讲到底这个政变会继续落去无吼？其实国际也好，也是讲吼，这个应该的民间内底吼，科技嘛是一种吼，这个作为啦吼。咱佫讲到这个国际这个部分吼，有人讲吼，这回这个政变可能嘛影响到咱讲规个这个印太区域这个战略布局啦吼。其实咱嘛讲到美国吼，头拄咱讲的这个拜登讲话要制裁啦吼，其实咱看到新任这个国务卿布林肯嘛咧接受访问的时阵讲，若是讲中国吼对台湾也好，也是讲吼对所有这个民主国家，也是讲吼规个这个政体啦吼，美国拢会安怎布局吼？先做伙来看。缅甸军方最近发动政变，引起国际关心。外媒分析，事态发展可能牵涉军方内斗，也就是得到中国暗中允准。尤其中国外长王毅中国月13访问缅甸，也见国防总司令敏昂莱，对方是不是暗示发动政变？中国外交部无回应。中国甲缅甸关系真微妙，是不是冲击美国印太战略布局？后续爱密切观察。他这个中国当然是要想尽各种办法去影响。从这个美国这个印太战略的观点来看的话，这个当然是希望每个国家他们都能够深切了解中国的动机。民主国家应该要团结一致，然后对于缅甸的这个民选政府以及对于缅甸民主进程要出声，要这个让那个军政府知道说他这样做是不可以。学者分析，缅甸伫美国印太战略的重要性，虽然无亲像印度或者是台湾，不过最近缅甸已经加深甲周边国家的军事合作。中国影响力是不是伫当地扩张，影响区域安全，也引起美国注意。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初一接受访问时表示，中国是美国上大挑战，也讲到假使中国对台湾采取任何行动，美国会确保军事布局，阻止中国侵略。所有3项拢伫美国的控制范围内。美国没办法 afford to lose Taiwan， 所以我认为说下一步合理美国的做法。应该是要逐步把台湾纳进这个 IMD 体系里面。郭有仁分析，虽然拜登无公布新的外交政策，不过并无否定川普政府的印太战略，基本上方向无上大改变。台湾是第一岛链非常重要的战略位置，假使中国侵略增加，未来美国有可能将台湾纳入综合防空甲飞弹防护功能 IAMD， 可能让台湾新盾舰升级台湾系统，甲美军更加连结。记者综合报道。
当然，头拄咱看到吼，其实是牵涉到这个 Trump， 也是讲吼落任了后，拜登新政府可能会针对咱讲吼这个印太战略的这个布局吼，其实嘛牵涉到台湾吼。佮回过头，咱来讲到这个缅甸吼，这个缅甸这个部分吼，整个的这个美国的这个战略吼，安怎会去影响到这个印太战略的布局咧？我是感觉讲，当然，这个缅甸2015年吼，翁山伊开始来掌握政权了，当然袂当讲伊掌握，因为实际上军方有足大一部分伫遐吼。但是即马当国际上对伊开始的迄印象，因为这个罗兴亚迄边人权的代志吼，对伊足失望的，所以讲对失望了开始来谴责，甚至认为有的人认为讲伊嘛是这个 genocide 吼，罗兴亚迄 genocide 的帮凶嘛吼。所以讲，即马迄翁山伊伫国际上的即个形象已经无像讲2056当前，遐尼敢若像金光闪闪，迄随机千条啊，即款的。啊，所以变成讲即个国际上，我是感觉讲，但是国际上即届吼，应该游玩是爱对即个军方反民主的即个本身的即个意义爱甲伊谴责，吼。啊，迄个要安怎来做，包括讲经济制裁，还是讲其他的方式吼，我是感觉即个部分就是看要安怎来处理。虽然讲迄个过去吼经济制裁无安怎无什么款路用，但是咱嘛爱知影讲，为什么缅甸伊对算讲2010年以来，伊开始愿意讲来行即个自由化即个道路吼，所以讲只有2015年迄届即个选举嘛，所以讲迄届到底伊的军方的政府吼是思考到什么款的物件，伊不得不要采取即款的步数。我是讲，迄当阵，即个美国用真侪力，尤其是迄时阵，即个美国会派去缅甸的大使 Derek Mitchell， 伊即马是即个美国怎讲 NDI 吼 ，National Democratic Institute 的即个 President， 所以表示讲，应该因遐已经有人伫遐，吼，所以讲，即马嘛变成讲，伊甲算讲15当前，种20当前，美国完全无啥物 asset， 没有什么资源会当来处理吼。但是伫遮吼，应该是包括人，包括讲即个公司，包括钱，要安怎来压，伊拢知影。所以讲即马反倒的是比迄算讲50当前吼，迄个精势，也是讲美国要来影响吼，更较好。因为过去讲迄经济制裁，实际上你无啥物物件伫遐，你要安怎来制裁？啊，就像刚秘书长讲，你安怎制裁，敢拢迄老百姓伫遐受苦啦吼。嘿，啊，但即届可能无共款。有真有可能讲，真正是因。缅甸有不少迄个算讲袂少民间的团体，甲国外有联系。像讲拄啊，这秘书长嘛讲了讲，这算讲反对这伫遐咧受访问时，手头拢有手机，当然即摆手机国外口即个联系无法度。啊，但是咱敢无法度去调迄个 satellite 卫星吼，伫遮会当到伫迄缅甸的算讲遐吼，全面的来迄个算讲，甲即个伊的这网络会当甲伊架设起来。这个物件实际上这会当处理，所以我是感觉讲即马，甲迄个算讲10几当前吼，人讲无法度来迄个面对缅甸，我是感觉这是无共款。这个状况已经吼，甲过去有争差啦吼，所以咱嘛期待讲吼，这个这回政变吼，会往好的这个方向来去行吼。但是咱头拄嘛讲到，这个翁山书记吼，过去伊人权斗士这个形象吼，真正无共款啦吼。咱嘛看到讲头拄这个委员讲到。族群的这个问题吼，还是讲屠杀这个问题啦吼，真正的，咱嘛看到讲，其实这条路缅甸嘛行甲真辛苦。这个翁山书记伊家己吼，回过头来看，伊嘛感觉吼，行唔对路也好，还是讲行甲真辛苦也好啦。安怎讲咧？咱看讲吼，伊其实伫1945年吼，生伫这个永光这个所在吼，今年75岁啦吼。伊的爸爸就是吼，这个咱讲缅甸，咱讲吼叫伊是这个国父啦吼，就是翁山将军。尾手咧，咱来看到讲吼，伊去这个新德里吼，这个去读政治吼，后来入去到这个牛津大学 Oxford 吼去主修特学政治甲经济啦吼。咱嘛看到吼，其实伫2年后，因爸爸来去过身吼，因的国父吼，因为这个红桥暗杀啦吼。尾手咱看到讲，这个翁山书记踏入去这个政坛，其实嘛有关系嘛。迄当阵缅甸吼爆发着这个民主的这个游行，抗议军队的这个政权，为着吼要延续因爸爸这个遗愿吼，就踏入去这个政坛吼，成立咱头拄讲的全国民主联盟吼。但是吼尾手咱嘛看到讲吼，其实受到真大的这个软禁也好，人生的这个挑战啦吼。咱嘛看到讲伫
个1991年的时阵，迄当阵吼，伊得到这个诺贝尔这个和平奖啦吼。啊，尾手咱看到2015年吼，伊带领到咱头拄讲的全国民主联盟吼得到吼胜利，嘛做是这个咱讲吼这个实际的这个领导人，但是袂当做总统啦吼，因为伊这个后生也好，伊的这个翁婿好，拢是这个英国籍的这个部分啦吼。啊，因这个军政府嘛特别去设条件吼，讲吼哦，伊就是袂当做总统哈，但是伊嘛是吼共款会当有这个领导权吼，但是有人咧讲，就是咱头拄讲的吼，这个缅甸咱讲吼 Rakhine 这个所在，这个警察局互攻击啦吼，军方直接镇压啊，咱讲吼10多万人，这个罗兴亚的人吼，都去这个孟加拉吼，啊对着咱讲吼无使啦，是讲可能的这个种族灭绝的这个代志，真正看有看，敢若无看安尼啦无。另外，咱们看到讲国际吼，对着伊即款的这个部分，真正伊的气势较无像过去遐尔强吼。继续，咱阁先请教教授啦吼，安怎去看吼翁山书记即回咧？其实翁山书记即回吼，我感觉大概讲看衰伊无哦，所以咱感觉讲其实咱该看长期的吼，伊对遐增卡啊，个是中下阶级其实有影响力的。所以大家起来，因为因这佛教国家，伊大概不可能要抬起，伊嘛是个世界知名人物嘛，所以可能要软禁。问题是讲伊其他的被收押的年轻的这些在野党，好像伊本来是执政党的领袖，比较在野，叫应该被让他处理。实际咱在关系就是伊的新的一辈的领导者是啥物人？咱这么刚刚可惜的时阵，咱家知影缅甸的因的军政府，知影因的总书记，可是因。要去掠迄个执政党人家诶所谓的新一代领袖，咱唔知因啥物嘛，所以这是最大的盲点，就是讲，因接班者伊要安怎创？另外一个讲下一个世代，包括咱看少年的现在大学生啊，伊透过网络社群，透过这些媒体的力量，搞不好会串联出一个这重大的社会运动。咱这是在观察尔，咱唔知影讲因当时要发作。OK， 就是讲，咱迄阵嘛唔知香港的这个所谓反善中，伊这下星囡仔是安怎创的？是。泰国人就感觉说，这咱来学，泰国伊开始学。缅甸嘛，可能在香港来做，我感觉泰国嘛来做，搞不好因少年一辈嘛来做。所以，咱这么看的社会运动是靠过去是靠翁山一个人的伊的政治的光芒。未来少年一辈可能唔是用咱的方法来做啦，所以新的方式。新的社会运动可能伫缅甸会当发生的。OK， 新的这个社会运动，但是其实对着这个翁山书记来讲吼，那国际上吼，安怎去看这个人权倒数的这个形象不在啦吼。另外，其实有一寡这个吼期待改变的人嘛，对伊真失望啦吼。继续秘书长你安怎看咧？当然啦吼，因为迄个罗兴亚的问题吼，我嘛逐工伫咧网络顶，大真侪朋友咯，伫遐拢咧相骂啦，咧冤家啦吼，为着伊对罗兴亚这个态度吼。那当然缅甸的内底吼，伊国内有小可复杂啦吼。头拄仔讲的迄个讲谋杀啦吼，啊，搁一寡种族灭绝吼，其实伫咧过去这20-30年来。定咧发生，有一块迄个纪录片吼，纪录片吼，叫做缅甸密战吼，大家如果观众朋友有兴趣，安找来看吼。迄个讲，伊迄个军政府伊安怎去害真侪人啊？迄个伫咧20年内有偌侪人受害吼，所以这部分来讲，我是感觉讲军政府嘛，惊讲吼。民主化以后，可能嘛有伊个转型正义的问题，伊可能嘛往头去压出来。我讲过去阮即个国际的这个 NGO 吼，拢有一寡运动是讲写批互军政府，都亲像吼，其观众朋友都亲像以前吼，台湾吼，威权政府安尼厉害啦吼。咱会先摆吼，去互国民党争气时吼，去互政府争气时吼，啊国外嘛写批互政府讲，你莫来抬掉哦，啊你安怎哦。其实譬如讲过去吼，伫咧缅甸有一个。恶名昭彰的一个监狱叫做永胜监狱，迄就是对付政治犯，OK， 政治犯非常的残忍的这个所在啊，所以过去阮拢做一寡讲社会和政府讲阮关心某人啊，但是其实头拄仔教授讲就讲，缅甸是一个不高的国家，应该是讲袂去人抬，是，但是大家拢放袂记讲。2007年有发生一个代志，叫做沙龙 Revolution， 迄就是讲加沙革命吼。加沙其实会熟的是迄个时阵，用参考迄个加沙生理性的这个迄个熟哦。共款
迄个时阵讲，军政府因为伊面对着迄个通货膨胀啊，迄个汽油的迄个价上吼，啊涨了好几倍哦，非常啊每个人的生活拢无法度过哦，啊生理挡袂掉啊，所以讲啊这无法度，伊就行去街头，赶快拍，赶快抬。吼，啊，后来就讲，整个迄个国际社会拢来关系嘛，吼，来制裁讲缅甸军政府哦，所以2010年突然间的开放吼，其实我会感觉讲，可能2007年的加沙革命绝对是有扮演一个角色，扮演一个角色，是，吼，扮演一个角色哦，啊，其实同款嘛，吼。我记得讲，伫咧2007年，阮伫咧台北办一个游行来声援哦，缅甸的迄个人民哦，吼，迄个大风台吼，我本来讲啊取消，无法度办啊，因为风台嘛吼。是。啊，缅甸的人民迄个朋友讲，其实吼，军政府未因为讲吼刮风下雨就袂抬人啦。OK。吼，所以过去这个代志常常咧发生。啊，罗兴亚的问题当然，翁山书记伊的态度，受到国际非常的反弹，哦，因为你是过去你是人权的倒数啦，对啊，啊你是迄个诺贝尔奖的和平得主嘛，哦，啊个真一个国家嘛，互你迄个奖项嘛，啊我感觉这件代志。嘛真侪难民嘛走去马来西亚，走去真侪国家，所以我感觉讲这代志可能是翁山书记上大的这个问题。有影吼，咱嘛看到讲缅甸吼，其实内底这个国内吼真侪种族群也好啦吼，咱讲吼虽然是这个佛教国家，但是这个军政府吼真正是太难无咧耳目的啦吼，真正吼面对着这款的情形，咱嘛回国吼，因过去啦吼，这差不多40档来吼，40档来真正。这个坎坎坷坷这条路啦吼，咱首先来去看吼，就是这个1985年时阵11月啊，其实这个缅甸军政府哦是吼无丢地的吼，就讲吼要做一寡这个货币改革吼，致使这个学生啊吼要欠钱这个学费吼，也拢化作乌有去。引发着这个学生不满吼，所以咱们看到讲1988年8月时阵，警察好、学生也好，拢发起着这个888吼，这个民主运动吼，迄当阵就是翁山书记入来领导啦吼，真做是这个运动的吼，这个领导人。另外咧，1988年9月咧，这个时阵，军政府吼，就接管着这个政权吼，实施着这个军事管制吼，劳会这个镇压啦吼。另外吼，同款是咧9月时阵吼，迄当阵就是创办这个全国民主联盟啦吼，迄当阵得到胜利，但是咧。军方是拒绝交出的这个政权，然后另外吼，尾手咱看到讲吼，这个1991年啦吼，伊得到这个诺贝尔这个和平奖啦。虽然咱尾啊吼，等下看到讲，其实这个吼有一寡这个转变。伊这个真侪奖吼，拢向撤掉伊吼。另外，咱看到讲2008年5月时阵，军政府举办公投吼修宪吼，伫咧军方政治这个系统内底有25%无需要改选的这个国会释出吼。另外，军方掌握吼核心的这个部分。另外，咱看到2010年吼，就是真正重要这一档啦吼。翁山书记伊伫大选了后吼，真正。得到吼释放啦吼，嘛结束伊21档的这个吼软禁。另外，咱头拄也讲到，这个秘书长有参与到吼，这个网络民主的这个运动，然后咱看到讲吼，其实小人刷伫2011年啦吼，10月27的时阵，嘛解除着封锁不利缅甸吼形象这个网站吼 ，Facebook 也好 ，Twitter 也好啊，咱讲吼英国媒体网站 BBC、YouTube 拢有啦吼。另外，翁山书记领导的这个全国联盟吼。等来注册吼，真做是这个合法的政党参选到这个议会选举啦吼。另外，咱看到讲2012年，翁山书记正式咱讲吼是这个下议院的议员。另外，全国民主联盟伫咧大选吼得到胜利是伫2015年吼。尾手咱看到讲吼2016年啦4月时阵，国务资政吼变做是实际这个领导人啊。头拄仔咱嘛有讲到吼啊，其实对着。这个实际这个领导人吼，甲伊吼，伊公民啊，伊后生也好，伊的这个翁婿也好啦，拢有关系啦吼。啊，这个咱看到2016年吼，奥巴马是取消着对缅甸20档的这个经济制裁啦。2020年11月7号吼，迄当阵是搁一届这个选举吼，嘛是即回这个原因吼，政变的一个原因。另外2月7就看到讲吼，啊，即回就是咱讲吼，军事政变的这个部分啦吼，所以一路来安尼看，真正是坎坷啦吼。未来咧。未来哦，我咧看吼，就是其实伊即个疫情，搁即个军事政变了，可能会有即侪
台商朋友也是台湾人，对这个国家可能唔敢去。所以讲新南向的过程里面，缅甸可能是咱观察的一档哈，都是去年的COVID-19跟今年的军事政变。其实缅甸有这多旅游业，其实咱指挥到仰光，跟指挥到曼德勒，其实是大家要开始呢，这有着疫情的各种，另外个有着政变哈，所以这国家嘛是真正嘛是可怜哈，大家要开始要起步的时阵，有着这样大的倒退走哈，咱这么观察讲，因未来看是少年的这辈，看有法度行出来啊，或是新的领导者会当对抗啊，无法度的时阵，伊可能就是一当了后，因开始开始个选举，由军方下去行人把输掉，安尼就是去试看卖，可能是我感觉未来是缅甸可能会夹这个方向，就是两个方向来行，就是讲因先讲新的民主开始，还是讲。军方的伊这代表，伊必做参加选举，来赢选举，也是来做输赢，其实来看，翁山书记可能变成因的历史，新的领导者要出来。有人讲，这个翁山书记经过这回这个政治这个政变军事政变，可能伊这个政治生涯嘛，甲遮动点啊。可能差不多安尼。可能差不多啦吼，所以未来对着翁山书记，伊这个 icon 也好，这个象征也好啦吼，伊会安怎行咧？伊即阵是软禁嘛吼，有人讲这个步行到遮，伊这条路若是长去，虽然讲有一个新的民主化开始，但是咱嘛讲到军方政府伫遮是紧急状态一档啦吼，这一档若真正无拼过，缅甸是毋阁行回头路。当然啦吼，大家拢会担心啦吼，但是无悲观的吼，因为我是讲真正时代无共款啦吼，因为我教授嘛讲着讲少年的一代吼，其实为国外，尤其是过去这10年来吼，真侪人嘛可能为国外回去啊吼，当然迄个整个的迄个生态拢无共款啦吼，我感觉讲军政府来这步吼，真正是可能。用一个成语来讲，就强弩之末啦。OK， 强弩之末伊可能这届无拼，伊可能嘛无机会拼。拼看歹者，伊可能就还拼过去吼。但是我是感觉讲，时代无共款啦。如果你要靠军政府，要靠枪，要靠武器来继续统治这缅甸这个国家吼，我感觉讲，无亲像讲过去长久以来，迄个军政府。完全是垄断整个的权力的，迄个资源的迄个时代已经无共款。是每一个人都享受着自由以后，伊可能嘛讲无，我同你变看卖嘛。国外的势力，国外的关心真重要。所以我是感觉讲，其实咱台湾的政治人物嘛爱关心啦。OK， 咱是一个民主的国家，咱是一个自由的国家，咱的总统嘛是民选的嘛，所以咱嘛是爱关心讲发生伫咧咱附近的国家到底发生什么代志。所以咱的看到真侪已经国际领袖已经有表达伊的态度哦。咱台湾的领导者，咱台湾的个也未讲啦，还未讲。所以我感觉讲咱嘛是其实爱表态啦，因为缅甸长久以来，伊绝对对中国，尤其是军政府绝对对中国是遐尔歹的啦，麻吉啦，是啦吼。但是咱佫讲到吼，其实咱头拄也嘛讲到吼，因为这个人口数真大吼，族群嘛真正复杂，是一个这个佛教的这个国家啦吼。少数民族伫遮吼，游玩嘛是大家咧关心吼，尤其是这回咱讲吼，联合国有发表着谴责，嘛是咱头拄讲到这个罗兴亚的这个人啦吼。其实因真正烦恼这回这个政变，因为这个处境佫较歹啦吼。教授你安怎看咧？其实这个罗兴亚这个问题吼，必须所有缅甸伊的政治人物唔敢去卡的问题因为这个一根牵涉到族群哈，那个所谓的宗教的问题哦。那这个问题可能是伊会晓扛的，即马就是讲咱国际社会，我刚刚呼吁台湾就是秘书长讲的话，其实台湾应该爱站出来，因为咱知影讲这缅甸和中国做match的，台湾怎么无开始？用你的民主的力量去实力来呼吁大家来注意这个缅甸，我感觉是最可笑的一个代志。所以我感觉咱的总统应该在一个适当的时机吼，咱台湾对于在不管以少数族裔也好，或缅甸的军事政变也好，做一些比较正式的回应。就是我刚刚讲，咱总统可能爱在适当的时机来给做一些所谓的。亲像咱迄当阵咧支持香港的时阵，对，我刚刚嘛是应该是爱做，因为。虽然翁山书记不一定，因为咱来支持伊的，但出来，其实伊迄阵嘛是这把
中国的吼，所以咱真袂当留意讲，什么纳税的时阵，咱就讲咱就无插伊。刚刚讲缅甸应该是咱对新南向国家来讲，咱嘛是最重要的国家，咱嘛是刚刚佫关心因的自由民主，佮伊经济发展，咱嘛是要继续去鼓励咱的台商往迄边遐行。即问题是因怎啊无自由啊，因怎啊军事政变啊，啊，所以咱就可能小停者，咱嘛是忘记伊的国家。小停一下，这个影响就真大啦吼。可是咱讲吼，真正咱要行向这个新南向，袂甲这个中国吼，佫较有这个往来这个密切的这个关系。但是咱安怎去关心到，亲像这个缅甸这回这个政变的这个状况啦吼，这真正是咱政府吼，这个新南向毋是用嘴咧讲吼。上尾咱佫请这个秘书长啦吼，建议一下。建议哦，当然嘛，要讲的是绝对爱讲啦吼，爱讲你咱对自由、咱对民主选举的支持啦吼。那当然都是也问题，不管过去，因为如果观众朋友有注意到吼，伫咧罗新亚伊遮的领袖，伊嘛表达讲，伊对军政府即届的这个政变吼，是不以为然，而且谴责的。OK， 谴责因为对谴责的吼，伊嘛讲希望讲爱尊重讲即届选举的结果。OK， 吼不管是过去伫咧。国家法定的规定呢，包括讲，其实1947年兵戎协议，哦，迄个时阵是种缅甸的建国的规定，反殖民的规定的一个协议，啊，到今嘛，到发生什么代志，迄拢是过去。OK， 上尾一句话啦吼，就是这个缅甸话。哦，自由民主。你莫假死也死的，多而已。有影啦吼，就是咱的自由民主吼，责任伫咧大家这个身上。感谢所有来宾，嘛感谢乡亲的面选，咱后会再会，感谢多谢。多谢感谢。多谢。